那我们今天呢要讲解的呢是作品及作品的类型。那之后呢我还会推出一系列的讲座啊，涉及到专有权利的修改，以及呢对专有权利的限制啊，这是第二个主题。那第三个主题呢是权利的归属啊，第四个主题呢是临接权，第五主题呢是权利的保护啊。可能五讲下来呢啊，基本上能够对这部著作权法修改涉及的啊几乎所有重点法条呢都做一个深入的讲解。那我们今天呢就来看一看著作权法修改所涉及到的作品的定义以及呢作品的类型。我们先看第一部分，对作品的定义。现在的著作权法实施条例第三条对作品下了这么一个定义，本法所称作品是指文学艺术和科学领域内具有独创性啊，并且呢能够以某种有形形式复制的智力成果。这句话呢经过改动被放到了修改之后的著作权法第三条，内容变成了本法所称的作品是指文学艺术和科学领域内具有独创性并能以一定形式表现的智力成果，也就是将能以某种有形形式复制改成了能以一定形式表现。那么为什么要做这样的改动呢？这是我们在这部分要讲的第一个问题。我的理解就是著作权法实施条例中能以某种有形形式复制的表述含义不明，十几年来学者和法官围绕着这句表述做了不同的解释，但是呢缺乏一个权威的说明它到底是什么意思大家理解也不太一样，很难统一。那有一种观点认为呢，能以某种有形形式复制是指呢同一智力成果能够被同一作者反复创作出来。那这个说法呢表面上看有一定道理他把这个复制理解成了反复的创作，但是呢仔细推敲一下发现呢站不住脚。为什么呢？因为有很多作品的创作都是作者灵光一现的时刻如果过了这个时候你让作者再创作一遍可能他是没法完成的。那这次著作权法修改之后呢改了措辞，把以某种有形形式复制改成了能以一定形式表现，这就很清楚了。以一定形式表现一定是指外在的表达不是指内心的思想。所以呢这个措辞的修改其实明确了一件事情，那就是思想是不受保护的，只有表达呢才受保护。那需要大家特别注意一点的是这个改动和作品是否需要，特别是特定的类型作品是否需要已经被固定才能受保护是没有关系的。那为什么我要强调这一点呢？因为呢我看到的一些观点认为呢无论是著作权法实施条例中的用语能以某种形式有形形式复制，还是修改后著作权法的用语能以一定形式表现，都不是对固定的要求。因此呢我国著作权法所保护的所有作品都不需要以已经固定作为保护的条件。我个人觉得这个观点是不能成立的。为什么这么说呢？道理很简单。无论是著作权法实施条例第二条还是修改后的著作权法第三条，的的确确没有把固定作为呢所有类型作品的构成要件，或者呢是受保护的条件。但是呢至于将固定规定为特定类型作品的构成或者呢受保护条件是不矛盾的。这个道理其实是很简单的，大家看一眼伯尔尼公约第二条第二款，它是这么说的，本同盟各成员国得通过国内立法规定所有作品，注意看后面或者任何特定种类的作品如果未以某种物质形式固定下来便不受保护。它什么意思呢？就是伯尔尼公约成员国国内法既可以将所有类型作品的保护条件设定为已经固定，也可以只将其中特定类型作品的受保护条件设定为已经固定。
那么这就意味着对于其他的类型作品可以不以固定为保护条件。那如果是后面一种情形的话，这个国家的著作权法在界定作品的时候一定不会直接说以固定为条件，因为呢它还留有余地，在后面规定各种类型作品的构成或者保护条件的时候分别说需不需要以固定为条件。世界知识产权组织编写的著作权与临接权法律术语汇编对此特别指出呢，对于可复制和作品已经被固定这两个概念要区分开，不能混淆。对于可复制的作品内容的表现不应与对作品持久的物质表现相混淆，而持久的物质表现根据这本书的解释就是指固定。所以他的意思就是可复制与已经固定这是两回事。著作权法如果说作品应当以可复制为构成条件，不等于他要求或者不要求作品以固定为特定条件。那么这个道理呢，放到我国著作权法中来看呢，其实是很清楚的。我们看著作权法实施条例第四条第九项对建筑作品定义，建筑作品是以建筑物或者构筑物形式表现的有审美意义的作品。请注意啊，实施条例第二条并没有将以固定规定为所有类型作品受保护的条件，但是呢，第四条第九项在定义建筑作品的时候明确规定它必须是建筑物或构筑物。请问物是什么东西呢？那物就是物权法上所说的物嘛，它一定是固定了建筑设计的一个看得见摸得着的有体物。那请问它需要固定吗？这当然是需要固定的。所以呢，条例第二条没有将固定作为所有类型作品做保护条件，与条例在定义各个作品的时候将某些作品受保护条件甚至是构成要件界定为以及固定，这是不矛盾的。同样道理，著作权法第十条第一款第十三项在定义设置权的时候明确的指出，它是以设置电影或以类似设置电影的方法将作品固定在载体上的权利。比如说根据小说来拍摄一部电影，那么小说的情节自然就体现在了电影当中，此时呢小说的表达就被固定到了物质载体之上，比如说电影胶片。那么请问电影需不需要以已经固定为构成要件？当然是需要的。那与之相应的就是实施条例对电影和类电作品定他说设置在一定建筑上，这当然是对固定的要求因此呢我们一定要注意无论是在现行著作权法中还是在修改后的著作权法中作品的一般构成要件或者受保护条件不包括已固定，这个没问题。但是呢，这与著作权法和实施条例在界定特定类型作品的时候以已经固定作为其构成或者保护条件是不矛盾的，两者是可以共存的这是第一部分我们讲的第一个问题。第二问题呢，我要跟大家介绍一下在这次著作权法修改过程中争论很激烈的一个问题，那就是作品的领域请各位呢看一看现行的著作权法实施条例第三条，著作权法第三条对作品的一个界定2010年也就是现行著作权法第三条规定呢，本法所称的作品包括以下形式的文学、艺术和自然、社会科学、工程技术等作品，它其中是有工程技术四个字的。但是呢，在著作权法实施条例第三条中对作品的领域做了一个明确的限定，那就是文学、艺术和科学领域。请大家特别注意他没有说文学、艺术和科学技术领域，尽管在日常生活中我们经常把科学与技术连用科学技术，但是呢，在实施条例第三条中只说了科学没有说技术。那这个条例第三条和著作权法第三条表面上看好像有点不一致，一个说了技术一个没有说技术，那么导致呢，在这次著作权法修改的过程中
有一些科技工作者提出了意见，他们认为呢，不能将作品限定于文学艺术科学领域，既然技术发展这么快，也应当将技术领域涵盖进去。所以呢，在今年八月份由全国人大网公布的著作权法修改第二次审议稿第三条中出现了这样的表述，本法所称的作品是指文学艺术和科学等领域内具有独创性并能以一定形式表现的智力成果。请注意啊，它在文学艺术和科学之后加了一个等字，而这个等字根据这条的来由用意是很明确的，那就是希望把技术类的成果也放进去。我个人对此表达了反对意见，我认为不能这么改我也通过有关部门向立法者表述了我的意见，不能这么改的。那最后通过的修正案呢，把等字又去掉了，为什么这是有道理的我们在座的我相信有一些刚刚入职的年轻法官我希望年轻法官在学习著作权法的时候一定要建立起一个观念，这个观念非常非常重要，那就是人类的智力成果和表现形式是丰富多彩的，但是呢，其中仅有一部分能作为作品受著作权法保护，绝不能认为人类所有的智力成果所有的智力成果的表达形式都可以作为作品受保护，如果这样那就乱套了。我给大家举个例子各位去看体操世锦赛或者奥运会体操比赛的时候，有没有注意到一个现象，就是有一些动作是以运动员的名字命名的。1984年中华人民共和国首次参加奥运会那是1984年的洛杉矶奥运会体操运动员李宁勇夺四枚金牌，所以他被称为体操王子，其中他获得鞍马金牌所做的动作就是托马斯拳旋，那托马斯呢就是一个运动员的名字，那估计就是他先做了这个动作所以呢他的名字用于命名那套动作。在我国呢有一名跳马的运动员小姑娘陈飞她和她的教练团队呢设计出了一套高难度的跳马动作国际体操联合会将其正式命名为陈飞跳。那我现在请大家思考一下，陈飞跳的动作设计是不是智力成果？毫无疑问的是陈飞和他的教练团队精心设计的结果，当然有智力投入。再请问这套动作设计有没有独创性？也毫无疑问有的，因为之前没有相同的动作设计，否则呢国际体操联合会也不会把它命名为陈飞跳了。第三，它能不能以一定形式表现？当然可以了既可以把它画在纸上也就是用图画的形式来说明这套连续动作设计，也可以有陈飞或者其他体操运动员把它跳出来做一遍这都是一定的表现形式。那么请问陈飞跳是不是受著作权法保护的作品？如果陈飞跳是作品，那麻烦就大了。2008年北京奥运会上，一名朝鲜女运动员用陈飞跳击败了陈飞，陈飞在家门口痛失冠军，而击败他的朝鲜女运动员跳的动作就是陈飞跳。那如果陈飞跳是作品，那不得了嘞！正好北京奥运会在鸟巢举行的是吧，这个我们朝阳法院就是管辖法院嘛，那这个陈飞能不能事先到法院申请一个诉前禁令理由是我得知对方在明天的比赛中要用陈飞跳侵犯我对陈飞跳体操设计动作的著作权，所以请法院下个禁令不准对方用陈飞跳，那还比什么比啊，这比赛没法进行了正因为如此，在美国一场著名的诉讼摩托罗拉诉 NBA 案中，法院明确指出体育竞技动作不可能是作品。
各位知道传呼机或者也被称为 BP 机吗？可能年轻法官别说用过啊，听都没听过啊。传呼机怎么回事呢？啊，在没有手机的年代啊，去买一个传呼机，然后在一个传呼台注册一个号啊，当对方打你电话的时候啊，就打这个传呼号的时候呢，这个传呼机就会响，哔哔哔哔的响，所以它被称为 BP 机。啊，上面会显示来电号码，然后呢就可以找一个公共电话亭啊回拨啊，这样就联系上了。啊，传呼机呢就是摩托罗拉公司发明的，啊，它对于自己制造的传呼机呢提供了一项增值服务，那就是实时的在屏幕上显示正在进行的 NBA 赛事啊的进展，比如说啊，金州勇士啊对这个步行者。啊，现在进行到第一节了啊，比分是几比几？NBA 知道之后呢，起诉摩托罗拉侵犯其篮球比赛的版权。啊，美国联邦第二巡回上诉法院啊认定呢，篮球比赛并不属于美国联邦版权法保护的客体，因为它不构成原创作。啊，法院指出，即使是参赛准备中最接近创作的活动，花样滑冰、体操啊，参赛者。设计并做出了优美而高难度的特技动作，如果就此获得版权保护，将不可避免地影响未来的比赛竞争。所以呢，法院说篮球比赛不是作品。啊，我认同法院的判决结果，但是对他理由中的一句话我存疑。啊，他说不构成独创的作品，啊，也可以表示为原创的作品，这我存疑。啊，为什么呢？因为有一些篮球明星所做出的高难度动作，还真有独创性，跟别人是不太一样的。啊，就他第一次做出来的，以前没做过。啊，所以还不能完全从独创性的角度来否定他。那么为什么啊比赛动作不是作品呢？道理很简单，啊，因为它不属于文学、艺术和科学领域内的表达，它是人类丰富多彩的其他。啊，成果甚至有可能是智力成果的表达形式，但是著作权法提供保护的范围是有限的。啊，由于啊，智力成果本质上是信息，而信息是需要自由传播的。啊，信息的本质就是流动，一旦公开，啊，它就会自由的传播。而著作权法提供的是一种相对意义上的垄断权，啊，赋予了作者阻止他人未经许可。不得去利用啊由信息构成的作品的权利，在这种情况下，范围一定要明确且不能过宽。那也就是对智力成果，其实自由利用是常态啊，禁止未经许可利用才是例外啊。既然是例外，它的范围必须有限，不能呢无限的扩张。在我们中国呢，也发生过一起类似的诉讼。啊，这起诉讼很有意思，第九套广播体操啊著作权纠纷案啊，国家体育总局召集了专家啊，精心设计出了第九套广播体操啊。国家体育总局认为呢，啊，这套广播体操的动作设计是作品啊，他自己认为是作品，于是呢，他把这个作品的啊带三点带这个引号的著作权。专有许可给了下设的体育报社，体育报社呢起诉一家南方的音像公司侵犯第九套广播体操作品著作权。为什么呢？因为这家音像公司呢召集了一群人把广播体操呢做了一遍拍成录像卖给了企业，让企业的员工呢跟着录像来学做广播体操。显然，这场纠纷的关键。在于呢，第九套广播体操的动作设计是不是作品？我还是请问大家，如果暂时不考虑著作权法对作品领域的限定，那第九套广播体操的动作设计是不是智力成果？毫无疑问，是的，是专家们精心设计的结果。它有没有独创性？这套动作设计和之前的八套广播体操动作设计是不一样的，所以它有独创性。那请问它能不能以某种？有形形式来表现，当然是可以的。把它跳出来，甚至在纸上画一个图示，都可以去表现的。那它是作品吗？它当然不是作品。啊，
当时的西城区法院呢，下了一个在我看来非常精彩的判决。判决是这么写的：广播体操是一种具有健身功能的体育运动，与同样包含肢体动作的舞蹈作品不同，并非通过动作表达思想、感情，而是以肢体动作产生的运动，刺激来提高机体各关节的灵敏性，增强大肌肉群的力量，促进循环系统、呼吸系统和精神传导系统功能的改善。我觉得这名法官写判决的时候，一定是查阅了相关的医疗资料的。简而言之，广播体操的动作有强身健体之功用，而无思想情感之表达，既不展现文学艺术之美，也不展现科学之美。所以大家看最后一句很重要，不属于文学艺术和科学领域内的智力成果。所以著作权法对三大领域的限定是有意义的，是可以在司法实践中被运用的。法院能够驳回将广播体操主张为作品的诉讼请求，主要就是依靠当时的著作权法实施条例第二条对作品领域的限定。那像广播体操或者直飞跳这种动作设计如此，那技术方案也是如此。大家可以想想看发明创造包括实用性的功能、工艺、系统、操作方法、技术方案等，其中很多都是具有独创性的，能够以一定形式表现的智力成果。那请问他们是作品吗？我举个简单例子，最简单的例子，有一个人发明了一种特别省油的汽车发动机，他没有去申请专利权，他是撰写了一篇学术论文，论文详细的描述了发动机省油的技术原理，然后呢，还附了相关的图示。现在呢，有一家发动机厂看到了论文和相关图示，觉得这个发明创造非常了不起，于是呢，未经许可，就根据论文和图示的描述，造出了相同的省油型发动机，且投放市场。现在作者起诉这家发动机厂侵犯其发明创造，也就是技术方案的著作权，法院能否支持？法院如果支持，那就不得了了。它直接导致的后果就是专利法没了，不需要专利法了，整个专利制度被架空了。为什么呢？大家想想这个道理，很简单。如果这名发明人要想就其发明创造获得发明专利权，应该怎么办？他得去找一个专利代理人帮他撰写申请文件，对不对？他得花一笔钱，然后呢，向国家知识产权局提出申请，要交申请费，然后呢，要等待国家知识产权局对发明创造新颖性、创造性和实用性的审查，有时候需要耗费很多时间。即使获得了授权，保护期也只有从申请之日起20年，而且每年还要交维持年费，随着年限的增加，维持年费越交越多。但如果他可以就自己的发明创造，就因为发表了论文和图示，能获得著作权保护，请注意这个时候保护指向的对象还不是论文的文字组合、遣词造句，而是呢其中的技术方案。那意味着什么？那意味着他可以不花一分钱就取得了著作权，因为著作权是自动产生的，他甚至不需要去做作品登记。保护期呢，作者有生之年加50年，还不用交维持年费。那这样一来，谁还会去申请专利权？专利制度被彻底架空。这还不算最严重，最严重的后果是，由于没有一个公权力机关代表国家对发明创造是否具有新颖性、创造性和实用性进行审查，然后呢才进行授权。那只要随便哪个人写了一篇关于技术方案的文章，他就可以就技术方案
获得高强度的长时间的保护，那这对社会公众无异于是不公平的。啊，因此呢，发明创造不能被纳入著作权的保护范围，这是一个最基本的原理，这是著作权法和专利法必须要有的分界。我们可以呢得出一个结论，那就是著作权法不保护实用功能啊，是著作权法的基本原则。那既然如此，为什么现行著作权法第三条在提及作品的时候专门讲到了工程技术作品呢？在我把删除等字的意见提交之后，也获得了这样的反馈啊，有人质疑说现行著作权法明明是写了工程技术作品的啊，那么现在修正案中不再提具体作品类型，但是加个等字儿，那无非就是把现行著作权法的工程技术作品放进去。你为什么反对啊？我要告诉大家的是啊，现行著作权法第三条用工程技术作品这个词啊本身就不是特别准确，但是好在呢它不会产生问题。为什么呢？因为呢现行著作权法第三条采用了作品类型法定的模式，那这个模式我们后面呢还会详细的讲。作品类型法定就意味着只有当一种表达啊在形式上符合著作权法的要求，也就是它属于著作权法承认啊可以构成作品的表达形式的时候，它才能被认定为作品。而著作权法是按照表达形式对作品进行分类的。其中能够与第三条前半句所说的工程技术作品相对应的只有一种啊，唯一的一种没有办法工程设计和产品设计的啊。所以呢在现行著作权法中虽然提及了工程技术作品，但它的范围是明确的，是唯一的，就是指工程设计图、产品设计图。那我们都知道工程设计图、产品设计图是为了施工生产绘制的图形，那么这些图纸的最终用途是要去进行施工和生产产品的，所以我们可以说它的最终用途还是有实用性的。那么为什么著作权法还要保护工程设计图、产品设计图呢？那请大家一定要注意啊，著作权法规定的作品是工程设计图、产品设计图，不是工程设计、产品设计，这两者之间是有巨大的差距的。著作权法只保护工程设计图、产品设计图，是因为呢，它不在乎图背后的设计方案在技术上是先进还是落后，它更不在乎与技术方案相对应的最后能够施工完成或建造完成的工程或作品技术实用性如何，它保护的是图形。而图形呢是由点线面和各种几何啊结构构成的，包含的是严谨精确简洁和谐与对称的科学之美。著作权法保护的只是图形中的美感啊，不会去保护图形中蕴含的技术方案和适用功能的啊，这就是为什么在迪比特诉摩托罗拉案中，上海法院驳回了迪比特的诉讼请求。那这个案件呢，是一个非常经典的案件啊。迪比特和摩托罗拉呢，都是当年手机业的巨头，两家曾经有过合作关系啊。迪比特呢，为摩托罗拉绘制电路板设计图，摩托罗拉呢，根据设计图呢，制造电路板。啊，放入手机当中，把造好的手机呢再投放市场进行销售。两家后来呢关系破裂，迪比特指责摩托罗拉拿走了他的一张电路板设计图，未经许可呢根据设计图造出了电路板啊，用于手机的制造啊。迪比特认为呢自己绘制的手机电路板设计图属于产品设计图，这一点是正确没有问题没有争议的。但是迪比特认为摩托罗拉根据电路板设计图去制造电路板的行为属于对手机电路板设计图作品从平面到立体的复制
从而呢侵害了其著作权中的复制权。请问这个诉讼请求法院能支持吗？法院在判决书中指出，著作权法意义上对工程设计图、产品设计图的复制，仅指以印刷、复印、翻拍等复制形式使用图纸。请各位注意啊，判决书所说的印刷、复印、翻拍等复制形式都是怎样的一种复制啊？都是从这种复制形式唯一利用的就是图形的美感，不会去实现图形中所蕴含的技术方案啊，实用功能。法院指出，不包括按照工程设计图、产品设计图进行施工生产工业产品啊。为什么呢？因为一旦根据设计图去进行施工和生产工业产品，用到的就绝不仅仅是平面图形的美感，而是呢将其蕴含的技术方案和实用功能啊变成现实。如果著作权法认为这样的行为是一种平面到立体的复制，从而侵犯著作权中的复制权，那么著作权法将沦为保护技术方案实用功能的工具，这就违反了著作权法的基本原理。所以法院认为呢啊，贝克摩托罗拉按照电路板设计图生产电路板的行为是生产工业品的行为，不属于著作权法意义上的复制行为。那这个判决呢是正确的。假如我们把这个案子的案情改一改，变成摩托罗拉公司啊未经迪比特公司许可啊，将迪比特绘制的电路板设计图复印之后啊，收入一本书，名称是《手机电路板设计图大全》，然后出版了。请问摩托罗拉行为侵犯迪比特对产品设计图的著作权吗？回答是肯定的，当然是侵权。为什么呢？因为这种平面的复制形式仅仅再现了图形的科学美感，没有去实现其中的技术方案和实用功能。由此呢，我们就能得出一个结论啊，著作权法保护的范围可以包括科学领域的作品，因为它要保护科学之名，但是呢这个保护不能延及技术方案和实用功能。这就是为什么伯尔尼公约100多年来一直是将作品的领域限定在文学、科学和艺术领域内的。科学两个侧面没有技术，这说明呢伯尔尼公约的立法者一直都清醒地认识到，科学技术尽管在日常生活中常常是放在一起使用的，但是他们在内涵上是有区别的啊。科学呢是认识和反映世界的成果啊，表现为呢具体表现为论文、图表啊、科学模型等等，它不具有直接的实用性。而技术呢是改造世界的工具，技术成果最终的表现形式是具体的产品、工艺、系统、操作方法和技术手段啊。当然了，科学是技术的基础，但是呢从科学到改造世界中间还需要一个过程，那就是技术啊。科学的，我们可以说科学的潜在或者说最终用途也是改造世界，但是呢它必须经过技术的转换，变成一种改造世界的具体手段，两者呢是有区别的。著作权法保护的是科学成果啊，不直接对技术方法啊、技术方案啊、技术手段提供保护，哪怕它在形式上也是智力成果，也有独创性，也能以一定形式来表现。在今年8月份著作权法修正案第二次审议稿公布之后说实话我心急如焚，我看到这个等字我觉都睡不着于是我召集我研究生，我让他们加班加点去收集世界知识产权组织成员国其中大部分是伯尔尼公约成员国立法中有关作品领域的规定研究生呢加班加点熬了两个晚上把伯尔尼公约成员国
著作权法有关作品领域的规定都收集全了，然后做了一个统计结果是呢，有很多国家确实没有提作品的领域这个意思呢是很简单的，什么意思呢？就由于伯尔尼公约已经限定了文学艺术和科学领域，这是约定俗成的了，所以著作权法不写也没问题，因为大家都会按照伯尔尼公约来。但是有不少国家它是写了文学艺术或科学作品，其中呢有39个国家规定了科学作品，只有一个国家规定了技术作品，哪一国家呢？阿富汗2018年才加入伯尔尼公约。那还有一些国家呢限定作品是在文学艺术领域，他们倒没提科学领域，这并不意味着他们不保护我们国家意义上的科学领域作品，而是因为他们对艺术领域文学艺术领域做了广义的解释，把科学领域呢包含在文学艺术领域。那么这样的国家有15个，那还有36个国家呢明确限定作品只能在文学艺术科学领域，只有一个国家它的著作权法对作品领域的规定和第二次审议稿几乎是一样的它规定作品所在的领域可以在文学艺术科学和任何其他领域，哪一国家呢？尼泊尔大家不要误会别以为我看不上阿富汗和尼泊尔这两个国家很重要，但是著作权法是高度复杂的法律，有的国家的著作权法立法期100多年甚至200多年，那我们如果要去借鉴参考其他国家立法，我觉得应该多看一看立法历史悠久的国家他们著作权法是怎么定的我把这个资料也通过有关部门反映给了立法者，我估计还是起到了一定的作用，所以最后通过的著作权法修正案中删掉了文学艺术科学后面的那个等字儿。那我觉得这是一个明智的决定他把作品的范围就是限定在文学艺术科学领域，那么这样一来呢，无论是体操动作的设计还是广播还是广播体操还是这个尘飞跳NBA 篮球赛的这个动作都因为不在文学艺术科学领域内，所以呢不能作为我国著作权法中的作品受到保护。